年前啊，即摆无法度啊，无即个好学啊。啊，伊电动店要出来哪？就是这间，贴过来，这间叫做正宗排骨饭，好，请关掉。那这水啊，请关掉。接水有水再水。啊，安尼，啊，迄落偌久咱敢知？迄落超过2点钟。煮泡在里了，应该是风台过的款啊。有一年有一个风台啊，足大。热超过2点钟，但是应该要热到3点钟啊，就变安尼啊。所以小人甲咱讲，像即种的吼，就卖落规工的。那落规工的，规种饮料，正宗排骨饭，即摆应该是倒店啊？关门啊！迄拄仔伫阮兜徛出去的大条路，沿海路的旁边，迄卖规工的，啊，小人甲咱讲，这敢有影？有影，啊，当然有一寡特殊的，特殊的状况，特殊的处理，特殊的事件有特殊的原因，毋是圣人所讲的即种常道内底，迄有一寡特殊的啦，啊，这就不在话下哈。所以讲，上为处者，善和好，就遮大，有即种吼，伊讲这叫做天地，天地迄个三物，伊讲天地上不能有，离空有灵吼。伊讲吼，伊天地上大，咱讲天大地大，咱拢爱拜天公嘛吼，咱爱拜地基主对毋对？天地之间的人，天上大，地上大安尼。伊讲天地吼，安尼反常啊，即种风叫无正常嘛，即种风敢有正常？无正常啊，正常叫做风调雨顺，尤其雨就是暗时，到你是咱咧上班，伊就停啊。这叫做风调雨顺，当时顺地做风地，整个就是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来到这个源头，风不调雨不顺，咱看谈拄安遐面，然后咧国不泰民不安。啊，这我度咱吼，道理听遮久啊，应该拢知影，这是有原因的，这是特殊的。特殊的事件，伊是特殊的原因安尼啦吼。那么小人讲即句话是要甲人讲，天地上大，伊只有反常的无法度久啊。那就讲是人呢？那么意思要讲安怎？人更加袂当反常，人袂当反常，所以人爱顺宜即个自然，所以咱爱学道。证据已经出来啊，答案嘛出来啊。因为若要学道人拢反常，那毋是？咱今仔日若毋是学道学遮久啊，咱敢袂乖乖坐伫遮？咱敢会足侪话拢毋敢，都袂去讲啊。我你咧，你是咧活哈？咱谈啥物话？咱若要用 Q 啊？我啥在恁来？讲你这大爷的，你敢要我上去吗？但是咱今仔日来学道了，咱改变咯，咱就是爱自然之道。你看上天哦，天地天不应，地不应，两个都无咧讲话，但是全部人所需要天地全部供应互人，伊拢无讲半句，伊拢袂讨人情。啊，咱人诶，做无一个啥物，咱就是人讨人情。咱若对人，咱就是人讨人情，安尼有自然无？反常违反自然呢？你家看咱逐工咧迄天拢安怎会？坐于贵早现香，群主咧讲安怎？全线全部拢现出去啊！全部拢无人看的，我手摇几支香插伫北挂路中啊！这道内底吼，咱的道场拢用天地真实咧甲咱教育的，伊绝对吼拢无迄个颠打甲毋对去的。全线，你若看天地为咱全线，你看咱伫道场，咱的
先啉杯。咱的大仙都先大仙啊！咱真啊坐伫上后壁，以后做伙负责另外点下师团，人来陪玩。哦，飞机飞过来，飞过去安尼，全线拢咧奉献呢。啊，咱来学习，咱若会当有几分，咱就摕几分。所以讲，咱是毋是会财师、法师？无为师、三师并田来宣泄，尽量啊量力而为，为着要消冤，干伊啊！咱敢知咱人业障有偌济？毋知。咱敢知咱过去做安怎？毋知，啥物都毋知。但是咱若学得了咧，咱知偌济，咱就会醒偌济，咱就会贡献偌济，这是事实啊！你坐伫后壁伙计啊，做巴肚去领天命啊！领天命就上天共款啊，所以伊毋知嘛袂用进。事实上伊本底就是已经有即种的，互我是做比喻啦吼，来鼓励人啊，来鼓励人，咱会当。所以吼，咱拢叫做即个无畏师。你看咱伫道场，看着啥咱就做啥。咱拢无咧拣诶，有选择咧，迄个大无畏，嘛无咧惊咧。这等下我会讲着啦吼，若时间有够。所以讲吼，违反自然是袂久诶啦。因此伫着这间吼，就是下一种24种。今仔日拄仔无讲着，6月啊吼，伊会讲起者不利。咱若内骹尾甲内骨，起就是内骹尾啦。咱徛会牢，徛袂牢，徛袂久啦。若是看着不行，若你行是安尼一步一步行诶，若你拄大步吼，用喊诶，用跳诶，咱行会久，行袂久，你等下骹会受伤啊，去看年纪诶吼。所以看着不行，而且你甲人讲你违反自然，无作用啊，违反自然是毋好诶。违反自然，佫有足侪代志啦吼，所以我简单来甲咱做一个参考。你来看，即摆咱人敢有违反自然？人吼为着家己诶享受，这是实在话啦。实在话，中言言语足歹听啦吼，在人听。人为着家己诶欲望。家己诶享受，所以去开发即个大自然。所以即摆变成安怎？山崩地裂。佫有一种人吼，我永远拢想袂清楚诶吼，伊就是要去登山。你咧爬山，袂要紧，你若像阮像屏东有凉山啊，人咧有步道，有一寡山政府拢帮你已经铺好诶，你去啊训练身体。山林水修啊，佫有迄个树木来训练身体 OK。但是我咧讲即个爬山诶，全拢毋是惊这哦，伊就是去惊一寡峭壁啊、陡壁，迄就无路，家己去开路啦，安尼已经失去了几条诶性命，敢知？介济啦吼。咱袂讲歹听，我着食饱咧伤闲。死命都无去啊！为虾米？因为违反了自然，因为迄毋是要互你爬。照讲山毋是要人爬咧，若有迄个步道步道，人迄是政府已经帮咱已经设计好啦，上天最好安排，互咱训练身体，这 OK。但是因爬歪吼，咱即内底若是有咧爬这，咱参考一下啦吼，毋是咧讲你啦。因为个人有个人的兴趣，但是你兴趣要去违反自然，违反自然就有时会失去性命，就无好安尼啦吼。所以讲，咱若去破坏这个大自然，因为伊过度的甲开发，所以山崩地裂，所以土石流，山保袂了，山保袂了，人嘛无一定会好过，人嘛袂好过，所以拢咧反扑。然后有一个叫做绿色和平的，时常咧甲互我叫互我捐钱，互我就怎爱捐的嘛。但是伊咧讲这电视嘛，拢有咧讲
课呢。毋过若伊咧学着观念甲看无，实在是本末倒置啊！你看，因为人咧食肉，做成了偌济代志啊！你来看，咱敢敢食肉？咱拢食素食呢？为虾米？这是上悬哦、上智慧的人咧做的代志呢？这真正就是要保护这个大自然。啊，所以咱会回归到自然。咱伫咱的心、咱的喙、咱的身躯，拢咧回归这个自然，拢咧顺这个自然。因为你看一只羊啊，这古锥，咱拢会甲伊耍。但是你敢有法度去想象食羊肉？我逐工吼，拢安尼心肝真不忍心的对吼。为虾米？因为咱学着到尾，咱会入即个人体、人的体，咱会吼将心去比心。啊，迄一只猫，这古即人讲饲猫饲狗，但是牛迄大只。哦，迄动物的频道，我将来拢会看一眼，因为太残忍了。啊，因为咧保伊的生态啊，伫水底，你播报它的生态吼，它会看。啊，若伫咧做歹弱强食，伫即个出现的实在是太残忍、太可怜了。啊，为虾米？因为在互伊做人的时阵，啊，就违反自然啊。啊，早为出现的，因为啥物道拢按即个身体做出来啊。你心法是法界啊，是法界道啊。哦，所以咱拢慢慢咧回归佛菩萨的即种的，尤其咱若亲口以上是咧修菩萨行的，迄毋是普通行的，迄是菩萨行的。菩萨行吼，真正就是菩萨爱先学的遐话较少的吼语言，啊，互伊自然。所以人一定要有家己的思想，咱安怎想？个性、习惯、付出代价，你要相信无？无声诶，这无声是巴肚咧枵啊，我咧赢，我家己赢好啊，会。我处理。人一定会为家己的思想、个性、习惯、言语所做的一切付出代价，除非是在修炼内底修办道的嘛，嘛付出代价啊！为虾米？伊得着好诶，得着人天上的各位人间地嘛，你嘛付出代价。啊，即摆要讲的是违反自然。啊，咱敢看，这真正免讲啊，这咱拢看会着。你看逐工哦，人是毋是发明汽车，发明拖裤，发明愈大只车来载愈济货，啊，起愈大条的高速公路还是横贯公路还是快速道路，啊，发明人的交通器具，啊，遐用偌济地球的资源去甲做，啊，然后咧一工内底哦。人咧统计以台湾来讲，在车祸内底失去性命有偌济，咱敢知？所以咱看伊是好是歹，有时阵咱毋知。受着伊会讲伊好，失去性命咧，伊嘛做冤枉，因为伊嘛毋知影。但是人就不得不干咧咧过生活。你若伫古早时代，为虾米拢胡子拢会讲迄个土？交迄个回归到迄个原来。你看人即马厝毋大，拢走路行啊，迄拢地动毋免惊。咱人厝起工哦，尾也去行地动啊。实在你自然之中哦，涵盖实在是太大，所以人会当回归到愈自然，其实愈好啊，嘛愈安全啊。啊，比如讲，互咱来讲一个吼，咱个违反自然安尼很好，比如者。哦，就是会看迄个乒乓球啦，啊，咱台湾即马上后拍的迄个乒乓球国手，咱敢知影啥？惊互我共势，细哩，啊，阮后壁树林真是惊互我共款，阮两个是讲咱家己讲的，讲互我得啦，伊吼，就是讲互我是无做白啦，互我是安尼看尔，因为我家己嘛爱拍迄个乒乓球，林云儒啦，宜兰人啊。
赛啦，他已经打进4强，跟赢就是进决赛啊。结果咧，第4强的时阵就输球，迄天拄啊念是咧，毋爱拜3啊拜4啊，拜5几点的时间我也袂记是啊，应该拜4啊，拜5 ，OK， 感恩。安尼连希望伊安怎？伊赢，安尼好好想我敢对？敢对？对啦。哇，那毋是讲哦，菩萨后过去心、现在心、未来心，拢毋对吗？伊甲咱这国的啊，甲咱台湾的，咱就是一个自私，就是一定希望伊啊，其实委婉自然的，你看我看，我即摆受了解啊，对啦。但是因了解袂过来，艰苦足久的艰苦钱，啊，佮要讲道理，有时这个来遮见证，违反自然，你连付出代价，敢有失灵无啦？艰苦啊，佮来拢毋判，你决赛啥咧跑，拢袂甲你看，你到拜啦，咧决赛，你到拜啦，因我就开始咧唱道理啊，无时间通看。这道理爱交代一下，无个王点嘛，就伫遐留言啊，是的，你甲讲啊，咱毋知影是安尼就对。比如就是讲，当咱的心若违反自然啊，人违反自然到尾就是咱拢总袂自然，安尼你敢要相信即句话？你看咱即马是毋一切拢袂自然？为虾米呢？我证明互咱看。人讲人间是苦啊，袂自然，咱活伫人间的，三界内底嘛拢袂自然。你讲伊做新生嘛拢袂自然，境界袂到啊！你爱跳出三界外，不在五行中。咱啥物拢袂自然的，要讲道理嘛袂自然，因为我着境界差伤远的，就一直紧张压力，拢袂自然，甲艰苦，所以工书拢爱是离不开看。然后搁啥物无自然？无所不至，无自然就啥物？人生不如意的代志，10项有几项？安尼有自然无？逐工就练甲轻死死啊！老师甲咱讲的万事如意，经过1万场的考试啊，东山东西方处境经过9981个关卡啊，为啥物？因为安尼才会当回互咱本来的自然。人讲我在哪里跌倒，就要在那里爬起来。因为咱违反了自然，所以真爱回归自然。咱自然就无看，因为在自然的人，咱是做佛，就做圣人，就做菩萨来，伊哪会阁受苦？伊要啊，拄仔咱上袂自然，因为咱有欲望。本地清净，有欲望，有入心伫遐起作用，所以一切拢袂自然。有的人咧坐大遐嘛，坐到都袂自然的。但是咱敢有想过，食苦了咱的苦呢？咱敢知影？咱今日伫遮平平啊，咱下暗顿去，若甲新闻台拍开，今仔日台湾失去了偌济条性命，咱敢知影？发生了偌济悲惨的代志，咱敢知影？拄仔最近无解无有一天，政府要补助咱6000块。咱若看这个新闻的，就知影安尼嘛有代志呢。这人生的无自然，就是因为咱违反了自然，内底产生了因缘果报。咱讲叫做因果内底的轮回，产生了这么可能。伊即个一个哥哥是对兄弟啊，即个哥哥就是拢无咧趁钱，可能甲弟弟借钱啊，甲啥借？因即个小弟已经，我甲你讲，我已经忍你足久啊，咧就对啦。6000块随领着然后咧，规当天绝对无互伊经过一个就对啦，随甲开落了。因即个小弟，啥物心就起啊？伊个亲，贪亲戚啊，亲条妻拢有加做伙啦，起无面也是个。因即个哥哥咧，为着开6000块，失去了一条宝贵的性命。因即个小弟事后敢有后悔？后悔。
人失去了自然迄个理智，6000块有遮严重，啊那咱呢？咱若拄着即种代志安怎？你想咱要安怎？咱咧回归自然一个人爱学啥？你敢知？顺地，顺地一个小弟吼，爱伊的性命，爱伊的某囝，爱伊的地位呢，就是要甲害死。到顺地做皇帝的时阵，顺地啥物拢互伊，应该互伊依照国家的体制开的拢互伊，伊边仔拢看袂落去，甲伊讲，伊当时爱你的性命，你哪对伊这好啦？顺地讲一句话，伊讲吼，我家己好过，我无可能互我的小弟歹过日。即个逻辑是好的呢。咱若是会当甲捡来用，就会回归自然，但是因的心嘛出来，哪有可能我家己做这么好过，我互我的妹妹大遐咧受苦，互我的小弟咧受苦呢？以道来讲无可能，但是若无以道来讲诶，足侪甚至咧爱相过，甚至咧分袂平来迄个拍盘时，这就是违反自然诶。安尼因敢有较好过？无啦，满是啦，无麻烦了足济啦，那种违反自然诶结果，所以咱人拢爱付出代价，违反了自然了后。所以其实吼，咱讲咱所学诶道理是安尼甲咱教啦，所有诶自然就是安尼啦，伊嘛是安尼咧进行啊，咱来看，一切好甲歹拢会安怎？都会过去啊，但是这时间敢有过袂去？寒来暑往呢，寒天啊到真风，春天就无远啊。伊伫安尼咧循环，敢有停留过？无啦。就像即个春夏秋冬的交替，伊从不为谁停留，但是人的心。那有现在过不去的呢？这个业障，这就是咱咧修的无自然。因为天地事愿，咱看就是安尼。老师们来离合线就甲咱讲哦，过了就算了，过去了就算了。你嘛这个放伫心内，你过不去，这三贤了咱人的贪、嗔、痴、三毒。对了，地府的三条根，轮回三毒的毒根，伊的即种吼，甲咱束绑了，不得自由，违反了即个大自然。所以当然违反自然了，互伊所带来是互咱全部拢袂自然。啊，嘛，咱老师大家嘛快乐修行僧，为虾米？因为虾米拢无害，虾米拢互人嘛，爱虾米拢已经吼看破啊。无啊嘛破，衫嘛破，鞋啊嘛破，盔是嘛破，无所不至拢看破啊！咱人就是看袂破啊，袂自然啊！你违反自然，才产生了咱现在的痛苦。所以就是今仔日种吼，真正是捡着宝啦吼！咱看今仔日咱捡偌济宝，来捡倒来。其实所有一切拄啊人的心底下过不去。因为咱大家违反自然，咱其他拢做好过，所以来看天地之间哦，春夏秋冬，春有百花。你看，拄啊这个时阵啊，人拢去看花啊。咱台湾嘛嘛做侪啊，阮高雄嘛有啊，有迄个枫林木，有迄个花旗木。樱花咧，樱花即世人我都捌看过，你毋知敢要相信？因为都看袂着啦，为虾米呢？因为互咱就惊艰苦啊，为虾米呢？因为要看樱花你爱搬山爬岭，这艰苦的互我拢甲看在心内电视看看，相片看看，足水足水足水。安尼嘛足逍遥。为着要看樱花，实在是足艰苦的啦。毋过咧，若看会着嘛是袂歹安尼啦，都可以啦。春有百我拢看阮兜的银仔花嘛足水安尼啦。我拢伫阮兜剪一寡花来看，即阵就是樱花，即科比就是倒的樱花，嘛是安尼看的啊。其实看久拢安尼会过去啦。你看咱
咱的阿嬷、咱的爸爸、咱的谁，拢袂去啊呢？这换到咱的，有一天的，嘛会过去的，这个自然之道。你毋免执着，你嘛毋免心痛。啊，像我逐工拢咧心痛共款。你爱安怎？爱看有清楚，爱看有清楚吼。是，这讲八月啊，春有百花，秋有月哦，八月15要赏月啊呢，吃月饼呢，日油啊呢，哦，看月亮出来无？通常我袂出安看。通常吼，我看到月亮伫我的头皮顶啊，日板日弯哦，看到嘛安尼啊，很漂亮。哎，不一定要看8月15的月亮，这是咧比如这个大自然，咱的心脑德把真理放在心里，然后话尽量少啦，啊，互咱去回归自然啊，享受这天地间的一切啦，开始是享受啦吼。然后夏有凉风，冬有雪。伊嘛讲哦，这人要甲我热死啊！伊个风吹来是非常热，所以特别凉，啊，你着享受你看风就好啦。啊，就这天气阁愈凉，吼，咱做一个低温、降温、对报温的人安尼啊吼。咱的生活呢，若无代志啊，咱生活呢敢有代志？咱生活呢敢有代志？足济。好啊，你今仔日咱袂啉着茶咧，哦，辛苦辛苦。讲甲袂记啉茶。今仔日是汤茶做凉啊，你两个相知啊？我讲我会啉足济茶，你毋免无闲，结果拢啉无半喙啊！你看，咱若话讲会敢会准？一点仔都袂准啊！证明互咱看是莫讲较好啊，随讲随闹气安尼啊。若是无代志哦，便是人间好时节哦。哦，安尼看年月就一直排的进步，甲非常侪吼，实在是这逍遥自在的，带动迄个好心情啊，结果嘞，拍输伊啊，天哪！所以你看这无自然无，你欢喜伤欢喜嘛无自然呢。你伤欢喜到尾，你就是足艰苦。拢安尼个，咱你实在推哦，看咱拢咧爱啥货，你拢咧欢喜啥货，有一天会足艰苦的。所以人讲心地就好啦，平常就好啦，迄个自然，足好嘛呢，足歹嘞，嘛免失志啊，人生怨叹。无路用啊，这就是咧想嘛，这叫做咧想哦。我用足简单的来甲咱比喻，毋免用足济热热淡的文字啦吼。啊，所以便是人间好时节哦。咱拢讲要过好，过得又好，过好，过满，对不对？安尼来学的，来学的放伫心肝内，啊若无，拢无可能就对了吼。剩下10分钟了，我还爱抓紧时间。哎呀，过不去。毋是啦，伊即个就无足好用的，咱知无？啊，这题嘛无好用，滚来滚去呀。哦。太吵了。哦，这讲了伤久啊！哦，啊，即摆过来，讲较简单的啊。所以，小人故所以的意思，将事以道者。啥物叫将事以道者呢？就是讲，将事以道的人，就是讲专业的修道人。咱敢是专业的修道人？我是感觉后壁迄排吼，感觉是，因为啥物拢会处理啊，但是咱的半桶啊，半桶水，啊，着看咱的心有几分啊，着付出几分尔，咱佫无算专业的，咱现在是咧讲专业的，专业的伊安怎咧讲？即种
专业从事于倒的人哦，倒的代表人，倒的代言人，伊安怎的？倒食东伊倒，结食东伊咧食食东伊是，就是啥物款人，拢好，伊袂起心动念，袂有分别，拢自然，安尼上简单的意思。对于着啥物人拢自然，啊，若咱有种理解，无法度，拄着好的就好，拄着歹的，我气死我！我互你气死我！我真正，若拄着实的无哦，家己起心动念，袂自然嘞。讲袂听呢，起心动念，贪嗔痴入去。但是若咱较会着，你看天地之间内底敢有歹人？敢有迄个大性的？敢有迄个毒的？敢有迄个袂人的？啊，活灾气观呢？啥物灾难的人拢做哦，啊是讲甲哦，真感觉做，哪有即种人呢？啊，天地敢会讲话，敢会出声？敢会用雷来甲伊拍落去？啊是即种人咧甲淘汰，敢会？拢互伊活伫天地之间，搁互伊开法拉利的，伊搁开宾士双 B 啥物，拢做享受的。啊，住豪宅，你敢知？所以吼，啊，着自然啊，伊咧自然内底有自然的一种的法则啦。咱无需要吼去，咱是家己管好上重要啦。安尼若咧，只要咱家己若管好啦，咱自然就有即种的功夫啊啦，吼。啊，所以咱爱理解即个，用理解式的。我想讲，伊为虾米真正变生气？我知影伊为虾米生气的原因，我袂了解啦。因为伊生气已经介可怜啦，是安尼呢？你人伊生气，你搁倒伊生气？伊咧生气介可怜，伊咧欺负别嘛介可怜，伊安怎，伊咧做歹代志，佫愈可怜，因为咱已经看到伊未来的结果啦。安尼咱会当理解，咱有迄个体会，有迄个真理。啊，咱袂交伊计较，咱就咧学天呢，天交地就是安尼。啊，你讲迄种吼，迄魔鬼啦，迄毒箭伫地，哪会发出来？因为迄就是一种自然之道嘛。但是未来家己咱发展咧，伊未来会发展啊。只有咱人上会违反自然，啊，就袂理解讲啥物，拢无解啊吼。所以咱学着爱理解式的教人的相处，效法了天地即个自然之道。啊，所以伊即句哦，意思大概就是讲安尼啦吼。因为我赶时间有法度啊。好，上尾的则讲，当伊倒食倒伊的落地字，当伊得食得伊的落地字，当伊失食失伊的落地字。所以咱人伫即个天地之间生活，无共款的法界，无共款的思想，无共款啊种。大家拢过了，大家拢咧过生活，对毋对？但是每一个人的思想无共款，习惯无共款，讲话无共款，所以每一个人的造物拢无共款，对毋对？命运拢无共款，安尼公平无？这叫做自然。人会为家己所付出的一切得到代价，你拢毋免讲伤济，你只要你了解种道理就好啦。这就是咱要学的道。哦，免着看着是安尼气甲，我讲我飙高血压啊！迄吼，迄其实吼，迄就是家己无了解。啊，所以信不足以不信。咱若做袂到吼，比如讲，我一间甲人讲智慧，结果你家己无智慧，人敢会信人？袂啊！你讲智慧，家己人看就感觉你也无智慧啊！啊，所以讲。用讲的，哪有做老？爱做人看还是老啊？现实你做咱看，啊，佮老法则互人啊，因为我道伊就要救众生啊，佛为着要普度，要度化有缘人，所以留袂紧啊。甲袂讲伊无讲，伊拢无讲半字，伊示愿互咱看吼。啊，所以信不从，才会咱就甲咱信啊。而且互我吼，简单甲咱做一个参考吼。咱若是吼用理解程度才互我讲，我就知影伊为虾米咧欺负别人，所以讲我理解甲足清楚，所以我无代志，我嘛袂讲话。啊，我就了解甲以前医生，咱像天咧看人啊，啊尾啊安怎，天拢了解，伊都毋免讲话啊。安尼
后咧，若是误解的，咱敢会落地？咱敢要用误解？去用冤枉？去用白白无年甲黑？无爱嘛？啊，若咱对别人敢有需要安尼？无爱啊，但是咱无度啊，咱着嘴爱讲话啊，安尼思想会收无好势啊，啊，身躯着有习惯性啊，控制袂牢啊，啊，所以不得已的啊，所以人间三界六道拢不得已的啊，啊，违反自然啊，啊，修办的就是要回归这个自然啊，回归咱本来天性的自然啊，咱咧读迄个道的宗旨上尾啊，有敢是甲咱讲安尼？事实上，我会交经典讲的拢是相吼。所以老师甲咱讲，成功的意义第一就是完成自己。所以咱就是甲家己先修好，家己爱修好，咱就有能力去影响别人，咱的家庭就会美满。因为咱就是基础才要亮亮，迄是无路用的啦。啊，所以咱若一直学，咱会发挥咱智能量的三角点。智伊就日日甲看清楚，啊，是的有人吼心肝是足不忍心的。啊来咧，即个智能量无会惧怕，偌济出国开拢跩吼压轴跩吼无简单的人，有诶所在伊也捌去过，人伊都捌接触过，但是你看伊只要有道，拢落得志，有道有德，道者德者失者，伊规个拢落得志，拢用一粒做慈悲的心，教伊就是尽量想办法安尼啦。啊，这实在做达滴咱去下啊。啊嘛，首先咱伫家庭、伫动手、伫道场，咱拢先来有即种功夫，其实拢落得志啊吼。上惊就是咱家己无智慧，咱家己无迄个仁的心地慈悲来喜舍，啊，咱家己逐项着惊，啥物拢毋做，啊，啥物也袂做，就先惊啦，安尼人就不甘心啦，心不足，家己不行，意思，谢你甲咱讲，咱做就够咧，你毋免惊，惊是你因为心是你找道源的功德无嘛，上惊就是你着无相信啦，所以相信是学道的出路，你要出路，只有你得相信道，啊，发挥德安尼啦吼。所以讲吼，我讲到这其实已经讲完啦吼。本地有做怎样评判嘛？但是伊肯定嘛，所以最后用老师来咱勉励，咱共同来做一个天涯的行道人，那慢慢的咱们要做业嘛吼，让自己自然吧，逍遥自在吼。好吧，谢谢。走一腿啊，你知道吗？来走一盘便当啊，是安怎？我较大声一点啊。任他惊喜和喜皆不闻。
修版的哈。逍遥自在入今生，欢舞星球最过一生。两袖轻柔如风中尘，一身清明与世无争。天地为心，我水是魂，处处安心，何须要进入苍生？不愿意将一处江山困，只愿想到天涯行老人，任他今夕何夕皆无闻，一心不化乾坤，不惧迢迢千里小老尘，坚定信念藏中表忠诚，匡扶济世用我这一生，用知识精诚，无私爱人纵横。不愿意将一座江山困，只愿想到天涯行老人，任他今夕何夕皆无闻，一心不化乾坤，不惧迢迢千里修道成，坚定信念藏中表忠诚，匡扶济世用我这一生，用知识精诚，无私爱人纵横。对啊，对啊，这真正对啊！祝福咱大家拢会身体健康，嘿啦，道无方便，谢谢。感谢讲师慈悲前大愚公，尊大愚公，我们再次。